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这是我们避碰规则研究的第24讲。那前面呢，我们讲到第10条分道航行制跟狭窄水道。那一般来讲呢，在这个第2个地方呢，豁免大型船只在避碰的第2阶段，应该要让路的时候呢，不要让路，因为是在狭窄水道跟分道航行制里面，只有什么道呢？小型船跟大型船，小型船坚决不让路，有碰撞危机的时候，大型船呢才去采取一些行动一般来讲呢，它的选择性有限大概就是这个样子。那这个呢，如果撞坏的小型船呢，还要看是在哪一个国家如果是呢在日本你这个凶多吉少；如果在新加坡可能你是吉多凶少，因为可能撞到的是印尼的渔船结果不在印尼的法庭里面管辖，是在新加坡的法庭里面管辖。好，我们看呢，这个吉多凶少还是凶多吉少，就是一个文化，当地呢航运界的一个文化，就是它的游戏的潜规则，是当地的长期的印象跟长期记忆。好，我们看呢避碰规则第2部分的第2节，船只呢 inside of one another， 船只互相看见 inside 就跟打乒乓球一样 inside outside第11条，那在操舵航行规则的第2节是适用于船只相互看见的情况之下。那这个就没有讲说是狭窄水道优先呢，还是相互看到优先。那这也是避碰规则呢不清不楚的地方。那第12条是帆船，当2条帆船呢互相接近，然后有碰撞危机在帆船的碰撞危机判断呢，就是来船的螺经方位有没有改变。那其实呢，这个就是屁话，因为呢，帆船上面就算有电螺经、磁螺经，你怎么观测？那个船摇来晃去然后呢，经常在改航向，所以呢，讲是这样子讲，其实呢，靠的是什么？岸上的目标。那就跟我们讲的目测瞭望一样，你呢在大海茫茫上，你看不到对方来船后面的岸上目标有没有改变，那你只好呢利用自己船上的各种货柜、机具、钓竿等等的相互位置来观测呢来船方位有没有改变。那当然我们大型船只的好处是我们的航向不受风力、水流的影响，比较稳定。那如果是帆船的话，你如果不会目视瞭望，想要靠雷达还是用这个螺经方位，那就是屁话。所以呢，第一个是看岸上的岸标当然也有可能帆船没有岸标的时候。第二个就是什么？看花开效应，是不是呢？来船呢越变越大感觉越来越近这个就是呢有碰撞危机，跟开飞机的时候看到的花开效应是一样的。好，这是帆船的碰撞危机了。那当然没有写在
避碰规则里面，这就要什么老水手啊，像我这么老的60岁的，可能呢才能体会一点。虽然我没有帆船执照。好，另外一条应该要让路，2条船要撞船，总有1条船要让路。那如果呢2条船不是在同一舷受风，一个是左舷受风，一个是右舷受风，则呢左舷受风的船呢应该要怎么样？要让路。那既然是左右可以选择，那为什么规定要左舷受风的人呢要让路？这个就呢讲到我们人的什么惯用手，左手跟右手。如果80%的人是惯用右手，那以前呢，我们先看一下呢这个图形。好，我们看到呢这个左舷受风的船要让路，而且呢是要往什么右边转向。那我们说，既然左右舷都可以让路，因为最早的避碰规则就是从帆船开始适用的。为什么呢？左舷受风的人要让路。那我们要了解呢，帆船的舵柄，它呢如果要向右转的时候呢，在甲板上面那个舵柄呢是要往左边拉，也就是人呢如果是惯用右手，他会站在舵柄的左边，他要右转的时候呢，那个舵柄就要往身体的方向拉。大部分人都是惯用右手，所以呢他把舵柄往左拉，船就会开始往右转。这个就是呢为什么他要规定呢左舷受风的人让路，那让这个大部分使用右手的人呢比较顺手，把舵柄往身上拉，来造成转向的效果。当然使用右手的人，他右手的力量也比较大，对不对？所以呢他如果要向右转的话，他的手呢比较能够抵挡风力跟水流的压力，比较容易出力的地步，所以呢要向右转。好，第二个呢，当2条船呢同一舷受风的时候，上风的船呢要什么？让路给下风的船。好，那我们呢再来看一下图形。我们看呢这里呢风是东北风来的，那2条白色的船呢同向往西走，2条红色的船呢同向往东走。那我们看呢上风船呢，因为什么？它受的风力比较完全，所以呢它也许下风船的风根本就被它挡住了，2条船刚好1条船挡到另外1条船的风，所以上风舷的船呢，它的受的风力比较完整。那避碰的要求呢是从他船的船尾通过，所以呢上风船应该呢要让下风的船。那如果下风船要让上风船的话，上风船其实有时候怎么样？它的航向也不固定，因为呢风力也是，风向也是忽大忽小，忽左忽右，所以要求呢上风舷的船要让下风舷的船，这是考虑到呢船只的操纵，哪一条船比较好操纵，上风的比较好操纵，跟你呢开车的时候，一辆车是上坡，一辆车是下坡，那这时候呢是上坡的车要让下坡呢，还是下坡的车要让
上坡。那结果是什么？上坡的要让下坡的，因为下坡的车呢，经常会冲到什么山沟里面啊，造成人命伤亡。所以上坡的车呢，就要等在那里，让下坡的车先过。这个呢，跟什么驾驶的道德跟他的什么知识有关。那超船的话呢，原则上也是让什么比较好超的船呢等待，不好超的船呢优先。那在这边呢，是因为受到风力的限制，在上风的帆船呢，它吃的风力比较稳定。好，那我们再看呢，下面第13条吧。好，我们看呢，还是第12条，帆船。如果呢，某帆船左舷受风啊，现在图上这条红色的船，看到呢，上风有一只船只在接近，但是不能确定呢，对方是左舷还是右舷在受风。此时呢，应该怎么样？红色的船要让路。那这个是什么情形？好像这个红色的船看到呢，前面上风的地方有一条白色的船，有碰撞危机，这就表示什么？本船可以追得上上风的船，本船的速度比它快嘛。它在我们上风的地方，为什么我们会越开越近？因为我们的速度比较快，所以呢，这时候不管它是左舷还是右舷受风啊，我们就应该要让路啊。这个等于是呢，大型船让小型船的概念。那这个就是这个规则的定的基本的精神所在啊，就是因为它在上风，在我们前面的远方，可是呢，我们越开越近，表示我们的速度比它快，那我们就让它的路，这就叫优良传译，也是避碰规则的规定。好，我们再看一下本规则所谓的上风舷 （windward side）， 应该被认为呢，那一边是什么？跟 mainsail 主帆挂的另外一边叫做上风舷，因为呢，风如果从左边来，我们的帆呢就会被风吹到什么右边去啊，所以呢，船上呢经常有四方的帆，还有三角帆。三角帆主要有时候是控制呢船只前进的方向。那如果所有的船都是呢差不多大小，那就要看呢前后向船只纵向的帆的另外一边啊，算是呢受风舷。那这个呢，要等你到帆船上面呢，才去呢真正的了解。那现在呢，我们就只能看图识字。那想象什么？帆船的动力来自呢帆被风吹到。那这个被风吹到的时候呢，风一定是把帆推向什么下风的地方啊？主帆在下风的地方，风的来向就是上风的方向。好像我们看到这个红色的船呢，它的主帆怎么样？是在它船只前后中线的右边，所以它是左舷受风。那如果是
这条白船呢，我们看它的主帆呢是在船只中线的左边，所以呢它是右旋受风啊，这是定义上风旋的方法。那如果光看文字的话是头痛啊，那大家就看一看图形，看图识字就清楚了。好，我们这一讲呢就到此为止。